张新成是什么宝藏男孩？也太爱了吧！帅气阳光的外表，帅呀、啊！那种动漫角色，对呀、啊，懂得多。高，我觉得有点像巨噬细胞吃病毒的那人。嗯，我感觉你们这投的是不是莫奈啊？还死的嘞！唱歌好听。我的天空为何挂满湿的泪？ Yeah, 我们天空， yeah. 记忆力超好。比你背脊隔里分繁犬，分繁丁犬，对，这个没人背。再说一遍，迷你背脊隔里分繁丁犬，哇，一字不差。来，哎呀，露营达人，这是我的车。哇，这是什么？对啊，就手电筒放在里面，它就变成了一个灯。哦，后面还有煤油炉哎，把这个汤婆子烧热，等会就可以捂手。这里还有大家的杯子，我们一会儿可以烧个太杯。这个颜色好好看啊。它就是能烧出那种五颜六色的。喜欢诗，会读会写。春水，又是一年了，还这般的微微吹动，可以再照个影吗？春水温静地答谢我说：“我的朋友，我从来没留下一个影子，不但对你是如此。”墙角的花，你孤芳自赏时，天地变小了；命运如同海风，吹着青春的舟，飘摇的、曲折的，渡过了时间的海。青年人，珍重的描写吧。时间正翻着书页，请你着笔。广场舞金曲也会。再见。歌的练习室是吧？Cool.
卸掉，来卸掉，我挑这个。肉筋的赘肉，咔咔掉。人鱼线、马脚线，我想要。不错哦，我今天给你带了最好的酒，那不是应该挺值得高兴的事吗？怎么显得这么闷闷不乐呢？尝尝，妈，火，真的不错啊。这菜都是我亲自做的。你今天摆这么大阵仗了啊？什么阵仗？你平时这么抠个，今天给我带这么好的酒啊？咱们认识都八年了啊，八年了，时间真快，挺好的。我听了你的话，从江一出来到现在，挣了不少钱，把我自己的私生子也照顾得很好。怎么样？挺好。作为哥们儿，非常替你高兴。恭喜恭喜！来来来，再喝一个，再喝一个。你是不是拍我什么东西了？你昨天晚上是不是拍到我什么东西了？没有。拍什么东西？没有啊。你知道我最恨什么？我最恨别人骗我。啊！不是，我觉得你是不是，你是不是想多了？我什么时候？别跟我说你是我兄弟，我可以照顾你。你在干什么？你拍我，把手机给我。他妈给我！冷静点行吗？他们都知道了，他们让我今天晚上弄死我，他妈没办法。英子，你都是兄弟，你给了我，我给你买张船票，你他妈赶快走行吗？啊！你不要再逼我，我不能让你留在这儿，赶快给我，收手吧，我怎么收？结束了，现在我怎么结束？自首啊！我想帮你，你不能帮我，你他妈这样就叫帮我？你拍我，你留证据，我他妈是你兄弟吗？你这么对付我？我就是想做个好人。我答应过你，我就干这一票，我就走。你他妈拍我！你把手机给我。我今儿放了你，剩下是我挣的。走，我就发出去了。咔咔咔咔咔。
哎 ，sorry。哦，好犀利啊！好犀利！哇！本期我们将时光楼打造成了一条非常具有香港特色的港风街。哇，我有茶餐厅哎！设计茶餐厅，老板娘好。无数优秀的港片铸造成了我们大家永恒的经典回忆，所以在这里啊，我们将还原片中的经典场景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沉浸式的感到港片的魅力。邓丽君哎，好经典啊！这个是你们两位最熟的哈啊，就《使徒行者》。《使徒行者》里面的那个。就是。好小头是你开的，我开的，你常来。那么我后来我也开了一个嘛。可不可以给我们表演一下经典片段啊？哎呦喂！哦，我们在哪儿看你们比较方便？你说吧，导演。八两街，你说。八岛，八岛。八。你们跟这个好角头足疗，这个电话亭什么的，那我们在这边看。3, 2, 1, action！我冇烦你啊，冇讲嘢啊。你可唔好似隻鬼咁后面跟住我，你走啦啊！我担心你有事啊！我唔使你担心啊！我咪同你讲咗，我唔会怨你咯。你点先信啊？我唔知。总之你冇事，我咪走咯。知唔知好烦啊？我未见过似你咁嘅女人，打又唔走，闹又唔走。总之我哋两个唔好一齐。自己一个就好舒服。是啊是啊，我好烦啊，我自己拿来治。你知不知道刚才在车道你捉住我手的时候，我在想什么啊？我不是想着我三个阿妈，我是想着你啊。自从撞车之后，我怕以后都见不到你。我不是想烦着你，不是想跟着你啊，因为我不知道下一秒钟会发生什么事，我再也没跟你说啊。我爱你。真的太有感觉了，这个粤语说。对，主要我们两个认识太多年了，我们演过有多少次情侣？四次好像，对，可能太熟了，我们私底下太熟了。新城其实非常喜欢林峰哥啊，所以想邀请你一起还原一段经典港片《英雄本色》里的经典片段和主题曲。心里面，你不是这么跟我说的。
在为我送温暖，伴着我绵绵密密思念。情未不尽，英雄身世飘萍，委屈依旧默默独行。声声问情情欢，边水柔情唤不醒。多少年多少心事坎坷，我已经失去了我弟弟，我不想再失去你这个朋友。茫茫言语遮不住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轻叹。对不起，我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。拥着你匆匆往事诉不尽，散不去好梦难成愁酒一醒。忆往昔几番心情暗地忆，当年情在风中追忆已无影。拥着你依稀仿佛在梦中，重相逢不敢往事轻易无语。梦回首几回浮沉我独倚，当年情化作泪眼烟雨。仿佛在梦中，重相逢不敢往事轻易无语。梦回首几回浮沉我独倚，当年情化作泪眼烟雨。武侠片是港片中非常重要的组成部分，深受观众喜爱。小宋啊，从小就很喜欢武侠片，所以特意邀请了大姚姐共同准备了一首歌送给你们。欢迎小宋和大姚为我们带来83版《射雕英雄传》主题曲《世间始终你好》。问世间是否此山最高，另有高处比天高。在世间自有山比此山更高，但爱心走不到比你好。无一生可比你一生高，真爱有知边个高，或者主朝同同而老，但我知浪爱心走不到更好。待我心世间始终美好，让我高俗世中不知边个高，这主朝同同已老，但我知浪爱心走不到更好。待我心世间始终美好，待我心世间始终美好。哇，好犀利啊！
前面都很好，就最后。